长这么大，我听过。等一下，大哥哥。Sorry。Sorry。Sorry。是哪一首？Sorry。界限。哎呦，哎呦，你还真的，或者是，我，对，多巴胺 max。现在能吃下吗？不一定啥时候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吃那个，好饱啊！我吃的好饱，妈呀！OK，这个，就滑一。对不起。太饱了。Ash 的。起太大声了。吃太饱。请给我200块工。你的声音听起来好疲惫哦。你是不是游戏机操？等一下，打个嗝。阿姆才是蜂蜜过敏，他蜂产品过敏，我就是纯不喜欢蜂蜜。好吃顶了。我吃饱了有点。我也是难受。Sorry。Oh my god。真的很有意思吧？是吧？对不起。你就微醺感。我打嗝。好了。Sorry。Sorry。哎呦。Sorry。就是，哎呦，想吃东西。谢谢。Next。什么时候能看看1500同件？It's really coming down hard. Okay, fine. 你挺激动的，我打了个嗝。哎呦我靠，还有60包。来，sorry。对不起，我以为只是敲打。哎呦，哎呦，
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啊！怎么又开始打嗝？哦，还有这个，sorry，sorry，哇，呃，妈，好了，不好意思，对，今天嗓子有点痒，因为，sorry，哦，音色不对了，sorry，sorry，哦，sorry，哦，哎呦我的妈呀！迪士尼，这首家，爽。sorry，对啊，今天是sorry 包机，所以大哥是个男的，我哦，sorry，哦，sorry，这种声音呐，哦，sorry，哦，sorry，酱妹，I'm sorry，哎呦，打嗝了，灯牌，谢谢，面铺油飞宝，sorry，吸太多气了，我去。周一到周三我都在。哦，sorry。猪喝水也是。哎呦，被肌肉导致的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sorry， 也非常非常的痛。sorry。灯牌。sorry。原谅。sorry。想打嗝。sorry。sorry。我到底在打什么嗝？我靠！物业费，然后
就在我弟身上。Sorry。不好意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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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近的20分，不好意思。听我打歌。Sorry。手。等一下，重来。等一下，打完嗝，马上。突然的，好突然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Sorry， 就那种。Sorry。唉，所以就，Sorry。Sorry， 怎么不进去吃点吃饱？Sorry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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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么求我了，那没办法。Sorry。这种气混真的很容易唱着唱着就打嗝哦。Sorry。哎呦。Sorry。哦。Sorry。Oh, sorry。中毒的话就全都有。7块。我们小书包。